唐诗三百首，早发白帝城，李白。朝辞白帝彩云间，千里江陵一日还。两岸猿声啼不住，轻舟已过万重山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我在早晨告别了高入云霄的白帝城，千里之遥的江陵，乘船只一天的时间就到达了。一路上，江两岸的猿猴不停地啼叫，不知不觉间，轻便的小舟已穿过层层叠叠的青山。再读一遍，《早发白帝城》李白。朝辞白帝彩云间，千里江陵一日还。两岸猿声啼不住，轻舟已过万重山。